永明镇有一个都是鬼手的房间，里面到底有什么呢？这期节目我们来盘点一下庄园至今还没人解开的三大谜团。第一个谜团是永明镇的鬼手屋。我们知道永明镇是红蝶的家乡，红蝶曾经在这里被关在字屋里进行着严酷的艺伎训练，而红蝶不只是唯一的艺伎，字屋中还有许多其他的艺伎。后来不知因为什么原因，永明镇变得空无一人，而在字屋的一楼有个房间中却有着许多鬼手伸出来不断的招手。龙哥哥为了解开这个谜团，想看看鬼手屋中到底有什么，所以在粉丝的帮助下卡进了鬼手屋，结果看到的只是空空荡荡的房间，并不见任何鬼手。第二个谜团是里奥回忆军工厂中的血月，只要求生者被 K 工厂的月亮就会变成血红色，月亮就像是滴血的心脏，似乎能感受到求生者此刻心中的疼痛。龙哥哥还和粉丝们一起卡到电闸门外，用血球扔血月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在里奥回忆军工厂的外边其实还有很大的空间，漫天雪花中一轮血月高挂空中，看着确实充满了恐怖的气氛。第三个谜团是马戏团中的鬼儿歌。大家都知道马戏团的天空和里奥回忆的血月有类似的情况，求生者被打伤天空会变色，但最恐怖的不是变色的天空，而是月亮河中隐隐约约的鬼儿歌。儿歌似乎是呆头鹅，这些儿歌配上月亮河公园中的鬼娃娃布偶，顿时让人毛骨悚然。是否在月亮河公园中有一群儿童的亡灵呢？孤儿院儿童失踪，月亮河公园鬼儿歌回荡，二者之间是否有关联呢？这个谜团至今未能解开，血月鬼手鬼儿歌成为了庄园一直未解开的谜团。小伙伴们是否了解这些未解之谜背后的真相呢？如果您有任何看法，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龙哥哥哦。感谢本期配合录调查视频的粉丝麋鹿，关注超神龙哥哥，每天都有精彩的游戏节目更新哦。